透过表演和影展的方式，也希望能够传达和平的理念。高雄市关怀台籍老兵文化协会所举办中战69周年纪念活动，在不同的艺文空间展出，透过文化史料、讲座、舞蹈、雕塑品的呈现，在中战69周年之际一个多月内举办一系列的文化活动，用柔性的力量来抵抗这段历史的遗忘。在高雄克朗德美术馆也展出西剧苏菲的木雕作品，作品中透露出自由的意涵。创作这件是想到老人家讲的那个故事，是说你如果一直在他乡，你可以祈求祖灵啊赐给你一对翅膀，让那个翅膀能够借由翅膀飞回部落这样。他也是有一首歌，就是闭上眼，带念过别哈哦别哈哥。内容大概就是我们在采访这些老人家的一些，他们讲的一些故事，然后他所有的过程里面，然后把这些很多他们所讲述的一些事件，除了这个以神话故事为主以外，他们就是一些以他们所接触到的一些像战役上面的一些事情，然后把它变成是我的作品的主题这样。西剧苏菲是来自台东都兰阿美族部落的木雕艺术家，习惯以豪迈的炼具技法将丰沛的情感注入木料之中。中战69周年系列活动除了在克朗德美术馆展出，同时中正路上的三语书店也展出战时老兵回台后的信件和各类军方文件以及纪录片的播放，欢迎前往了解这段台湾的历史痕迹。法界新闻吴永曲高雄采访报道。